大家好，我是林德彦，欢迎收看时间密码。今天是礼拜二，台北股市大涨233点，又创新高。今天又创新高233点，而且再创新高1332点。好，1332点。昨天美国股市复活节过完了，恢复交易了，道琼跌了328点。很多人可能看到道琼跌328点，可能会有点担心。你知道昨天美国股市主要在跌什么？知不知道？美国昨天主要在跌银行股，银行股普遍都跌2%到5%，传统产业啊跌的也蛮多的，汽车股福特、通用都跌2%、3%。卡特彼勒啊，这是全球最大的重机具，跌了7%。运动鞋的 Nike 跟 UA 也都跌3%到4%。反正科技股是很强的哦。昨天科技股的部分，纳斯达克涨0.4%，费城半导体涨1.7%。所以我经常跟大家讲，台北股市跟美国的连贯，主要还是以科技股为主。所以今天早上起来，我看到科技股涨，道琼跌。其实我是很放心的，因为我看昨天晚上美国股市的部分，亚马逊涨6%，苹果涨2%，Intel 涨3%，高通涨2%，这些跟台北股市互动密切的公司普遍都呈现上涨，所以很显然的，今天台北股市还是被带动上来。苹果昨天虽然涨的不多啊，只涨2%，可是苹果传出来要在大陆市场iPhone 11要降价销售，这个就是商业行为，听得懂吗？因为现在美国跟欧洲暂时停摆嘛，所以包含苹果很多专卖店在欧美都暂时歇业，可是大陆是 OK 的啊，大陆是好的啊，所以冲刺大陆的业绩是对的，所以 iPhone 11降价这是对的。所以今天苹概股的部分也因为这个消息的关系，臻鼎大涨，台骏大涨，华通也大涨，包含8046南电也大涨，5264凯盛这种业绩最差连续亏损的最近也飙了一波。所以今天苹果股表现不错啊。昨天美国涨最强的股票是哪一档？知不知道？特斯拉。特斯拉昨天大涨了13%。你知道这一波美国股票普遍涨幅都到20%到30%，涨最多的 AMD 涨到50%，就厉害啊。那涨最多是谁？涨最多的特斯拉，从350美元涨到670美元，涨幅高达90%。所以今天特斯拉概念股1536和大啊，包含车王电、3665茂联啊，这一波也都上了，这个还太少哦，这个行不行哦？这个还在加速涨哦，这个还在加速涨哦，所以特斯拉概念股你要注意啊，特斯拉概念股你要注意。那现在亚洲股市全部都大涨，今天亚洲股市全部都大涨，你看今天日香港算是比较少的啦，今天南韩大涨，日本也大涨3%，澳洲今天也大涨。那今天大陆股市也都大涨，海峡，新加坡的海峡指数也涨2.6%。今天苹果的电子盘在我们盘中大涨400点，所以带动了亚洲股市转波浪大起。那昨天台北股市已经是最强的嘛，对不对？昨天亚洲股市的部分，日本跌了2%，我们才跌58点而已啊。所以台北股市上强的情况之下，今天创新高。10332，233点。你知道这一波台北股市1800点了，1800点嘛，1800点嘛。你有报酬不？有没有报酬？我三月中台北股市破10年线的时候，我就跟大家讲了，这是给你报酬的机会哦。股票市场输输赢赢，拢正常诶。三月初急跌那一波，让很多人
受伤，受伤就受伤啊。行情来的时候，跟着波动回来较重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每天讲哪里跌倒，哪里要站起来。台北股市这一波涨了1800点，跟我预告的一模一样，啊，跟我分析的完全一模一样。如果以加权指数来看呢，涨了21%，个股平均涨幅30%，30%是基本的。目前只有金融股涨得比较少，金融股平均涨幅都在20%以下，所以金融股要注意哦。电子股的部分平均都在30%以上，那电子股平均在30%以上的时候，如果涨到40%的，就是比较强的股票。那如果涨到50%的，起啊50%，你都要注意啊、哦，因为已经达高标，达高标之后，你就不要再乱追高哦，唔好堆堆堆堆到尾啊，就堆到天花板，那就可惜喽。低档没有买，反而去追天花板，那到时候就麻烦喽。所以这个礼拜的行情还会维持在高档。你知道今天大涨，明天礼拜三台指期结算，这波外资也很可惜啊，外资卖了5000多亿，外资卖了5000多亿，都还没有补回来，已经被政府护盘，急拉了1800点了。所以外资坦白说也骑虎难下啦，你叫他不买嘛，行情又继续涨；你叫他买嘛，他又有点不甘心，可以1800点嘛。可是外资在台指期的部分是重压的，目前台指期净多单有400多口。那既然外资重压台指期，那么行情拉高结算的机会是很大的。可是当台指期结算礼拜三过后，你都要注意哦，啊，就要小心喽。涨高的都不好去堆压哦。你看我这几天已经开始逢高开始收股票回来了，起啊50%高标诶，我有开始收股票啊，哦，收的还蛮多的。我在节目里面，我进也会告诉你，我出也会告诉你，哦，希望你们操作，你自己操作不顺利的，那就跟我们一起来嘛，啊，甚至于有看我节目在跟单的，啊，我开始的不会立马来注意嘛，对不对？不要我都已经卖了，你还在追高啊，这样就不好了。今天电子股的强势又从哪里开始？除了瓶盖股啊有带上来以外，还有另外一个又是五 G。今天五 G 的部分又是从五 G 开始带。文茂今天开出高盘之后，文茂一转强，那么整个电子股又开始上来了。这次文茂也是高标，对195涨到啊290元，48%，文茂可以48%。接近50%的大关，所以最近涨到50%之后，你会发现到最近已经开始有点转弱的味道，而且量也开始缩下来了。股价越涨越高，量如果缩的话，那是一个不好的现象，代表后继无力。所以文茂涨到50%，哎，文茂长期还是看好的，可是到这里来就不要再追高了，逢高调节一些嘛，不赖啊。压回重新再买嘛，七六个顶位的货啊嘛。最近散热模组的部分最强，这个熊熊啦。先急拉40%之后，相信整理2个礼拜，这两天该是又冲出去，拜五涨停，昨天大涨，哎，今天有点涨不动了。今天率先已经开高走低了，操纵这一波涨幅最大。操纵这一波67%，超高标。那既然超高标，就不要再追了嘛。双红这两天也上来了，也跟着一起上来。你不要看它这样子而已哦，啊，感觉上好像它的幅度很大，对不对？他们的幅度很大，双红的幅度很小。双红59%，没有输。啊，魔术文茂，你看我双红什么时候讲的？我在最低点105就开始讲了，101我就叫你们5G，每天跟大家讲文茂、双红、超重、台光电、联茂，大家讲哎，这几只股票都达50%的门槛高峰了，你有报喜不？有带买不？有跟着买你就开心了嘛，
大盘涨了1800点，纵使你输的没有全部要回来，最起码要回来一半了嘛，对不对？起码偷一半回来了嘛。双红101涨到151，也49%了哦。我这两天150先卖掉一半，卖一半就卖一半无所谓啦，把钱放在口袋，赚钱放在口袋才是最实际的东西嘛，对不对？那双红跟操纵两只股票，目前操纵啊，很多人一定认为操纵比较好，因为涨比较高。可是你要记得，涨高不见得代表它就是比较好。操纵三月的营收啊，6.7亿，双红操纵的营啊，双红的营收三月营收9.4亿，很显然的，双红比操纵光是业绩部分整整多了40%出来。哎，营收给做40%的业绩，股价一个149，给你收盘149，一个257，差了100多块钱。所以双红后市的爆发力，我个人看法还是比较强，还是比较强。那双红到这里来，指标也高了，卖一堆管啊，不要再追高了，我们卖一半，等压回再做下一波嘛。但一拉后一波再来走嘛。最近台光电也开始上来了啊，台光电、联茂也都上来了，尤其台光电在注意。那其实涨高之后也不要追，下一波啊，后一波再过来。除了5G 以外，很多人在等大盘压回，问题不回来啊。你越等越高，从700点、800点、1000点、1200点，现在都1800点了，怎么办？你这样一直等下去，天荒地老，没意义嘛！眼看着行情一直涨，眼看着别人开始一直赚钱回来，来回补之前的亏损，那你一直跨不出去，很可惜嘛。所以2个礼拜前我就开始跟大家讲了，你用囤积绩优股的策略，啊，用囤积绩优股的策略，找去年赚大钱的公司，获利创新高的公司，股价在底部的，那种就没风险嘛。那你上来50%、50%都很简单呐、啊，我节目里面讲股票，档档都达高标，弄50%。你看汉语博德，从26.2来到40.5，哎，安尼看嘛，55%呢。我对 Debo 开始讲，尤其汉语博德手中现金大于股票总市值。这个很难得找得到的啦，我一年顶多也碰到个3-4次而已。当你遇到这样的标的，遇到这样的机会啊，就用上几年啦。汉语博德一股赚6块钱，每股净值51.9，高给才26块尔，这个股票你唔敢买，你要买什么？每天跟大家讲汉语博德，你有买无？你有买？55%呢？就算你没有买在最低点，随时买随便买。赚个30%都有啊，赚个30%都有。但涨高之后，我跟大家讲过，50%以上的卖个堆呀，起50%以上卖堆呀啦。等下一波，汉语博德还是重头戏，因为汉语博德三月营收一样大爆冲，第一季的获利还是很漂亮。那目前本益比才6倍，每股净值51块，今嘛个40块尔，今日收个39.5块，所以下一波请早。啊，一波来，咱再来做。我咧找股票，你放心啦，我是很注重本质的，而且我不会找那种投机、业绩烂的跟大家谈，我也不会找那种已经涨很高再来跟大家谈，我都是在底部的时候开始跟大家讲，而且是最赚钱的公司跌到底部的，所以你看我节目，你放心，你放心啊看，你放心啊得，拢会赚大钱啦。30%、50%都有啦。你看另外一档，广华，广华也是在最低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讲了，手中现金大于总市值，而且部位比汉语博德更多。广华在底部的时候，股价总市值才27亿，手中现金21亿，加上流动资产加起来59亿。哎，能够动用的钱有59亿，股价总市值才27亿，
加上每股净值高达76块钱，啊，高给博个31块，这种上钱的啊！你看这样一涨上来，60%、60%，超高标。你就算一开始你没有买，你后边个不会蒙挖进嘛？我们会员36块钱买的，上礼拜五一开盘卖掉48.7，嘛赚了40%的呀！啊，赚40%。新买这个，把钱放口袋最实际的嘛，对，这是最实际的东西啊。等下来再接嘛 ，right or kill 嘛。这个下来下一波还是很乐观的，买今后哎，账上每股76块钱，今嘛高给39块呢，啊，今嘛高给47.8，然后差金最低啦。还有很多这样的标的，你看2367耀华，你不要小看它这样子而已哦，那是因为跌太深了。15点是涨到21块钱，来45%，所以每档个股都是让你报酬的机会。那你如果错过了，那可惜啦。我耀华上礼拜五开盘也卖掉了，哎，并不会都 OK 啊，摊40%，赚了40%，达标准了，钱收回来，钱收回来之后开始准备怎么样？转到一些要不会 key 掉的嘛，因为市场钱就这一笔。所以一笔钱来回在轮动，啊，来回在使用，所以涨高到50%的标的会记得哦，涨高到50%都爱买哦，卖掉之后转到一些涨幅比较落后、去年获利还赚大钱的，啊，这种股票还有蛮多的，尤其最明显的金融股、金控股，我两个礼拜前开始在跟大家讲，两礼拜前我有开始在讲啊，对记，中寿。哎，今天嘛70%呢，今天也7%哎，今天嘛起7%呢，无输电子股哦，这一波中寿背起来40%哦，最强的金融股啊，最强的金融股。等下第二段我再来跟大家谈金控股，还有底部刚要起涨的，你自己如果没有把握，没关系，来找林和彦，囤积绩优股，我找去年赚大钱，现在股价还在底部的。一档一档50%，50%，咱到底来谈？我来吹，你来谈。广总服电话，接种广告，秀秀马上回来。华信林老师25年操盘经验，精准掌握国际股市，深入台股产业研究，操作重视基本面，精选高成长公司，配合独创操盘法的量价时间、角度趋势转折与循环，掌握底部起涨与高档转折卖出的稳健获利模式，跟着老师的脚步就能迈向财富成长之路。立即来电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，华信投顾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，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欢迎回到现场，这一波已经涨1800点了。当涨了1800点之后，会不会再涨？又不是我在控盘的，政府要不要让它回？我怎么知道？所以你一直在等回档，等回档，其实不切实际。你就找那种业绩创新高、股价还在底部的，先买一些嘛，先买一些当基本持股嘛。啊，有落来。个伽马给 Q 一挂嘛，涨到50%的股票，卖都卖个堆啊！起50%的股票，你就往上卖，往高卖，把钱收回来，再找底部的股票，用囤积绩优股的策略来做出发，先跨出第一步，那么紧接着你第二步、第三步、第四步，你就要一直卖出去。那你如果一直原地踏步，那么淡，那么淡，你看给你单1800点嘛，啊，一个也唔在里边呐。继续等下去吗？那不切实际啦！啊，避开涨高的，有涨高50%以上的股票逢高卖，
找底部的再开始买。最近金融股开始上来了，我两礼拜前就开始讲啊。我相信市场上没有人会跟你谈金控股，没有人会跟你谈金融股。可是两个礼拜前我就在谈金融股了。我开始跟大家讲，电子股涨高之后，金融股要小心接棒哦。顶礼拜三、拜四、拜五，金融股连起三天。今天金融股一样也是上来的，里面最强的中寿今天最多涨到 7.5%，20.2元。中寿什么时候开始讲的？我对家开始讲的，你们都知道。你去看前面的节目，每天都讲，每天都讲。我们会员买在 16.8， 当天收最低跌 4%。 我还提醒你赶快买哦，要开始动了哦。你看中寿这一波从 14.35 涨到今天 20.2， 买 40%， 没输点足够了。你知道外资在三月份大卖金融股，卖了288万张，四月份又卖了25万张，总共卖310万张。外资为什么卖金融股？因为他担心全球股市在崩跌的时候，金融股会容易出现资产减损。人家真的是专业啦，他们的判断是正确的。在上个礼拜五，银行股全部把财报发布出来，第一季财报发布出来，几乎绝大多数第一季获利都很差，甚至于亏损。可是他们也有判断错误的地方啊，唯独四家公司不受影响，获利还持续成长。哪四家？第一家中寿，第一季财报赚一块银，去年第一季赚 0.7， 今年第一季比去年成长了 30%， 不受影响，逆势成长。第二家富邦金控，富邦金控第一季 2.2， 也是继续创单季的高标。第三家就是国泰金控，国泰金控第一季 1.72， 比去年第四季，去年第四季赚 0.9， 整整成长了 90%。 那去年第一季一块钱，所以比去年第一季大幅成长 70%， 完全没有受到全球股市下跌的影响。好，这是第三家。那第四家就是中信金，所以这三家公司是唯独完全不受影响的。你看今天中信金也涨了快 5%， 对，今天富邦金也涨了 2.9%。 但这里面最好的还是中寿。中寿去年每股获利，去年每股获利 3.2 元，三块二，是他公司上市将近20年来最赚钱的一年，叫高价的上低。我最喜欢这一种，最赚钱的时候股价竟然在最低点，这就没风险嘛。那一旦涨上来 40%、50% 都有。中寿账上每股净值 31.9 元，那其实还有一个更大利基，你知道开发金未来会并购中寿，而且他跟金管会的申请，他是要100%全部收购，从市场上面把中寿股票全部买回来，接下来要并到开发金里面。那目前开发金持有中寿的持股 26.1%， 所以也就是说还有 70% 要从市场收购，所以中寿这个你要注意。第二档国泰金，国泰金去年获利 4.74， 也是创下2001年金控成立以来最赚钱的一年，结果股价也是在十年底部，账上每股净值也高达52块钱，最好不要弄个 bulky 哦，这样子只能起12%而已，后面要注意哦，明天会冲哦。所以跟着林天宇一样，用囤积绩优股的策略，找赚大钱的公司，股价在底部的，赶快卖出第一步，压回再加码，我们一档档 50%、50% 一起来赚，囤积绩优股588，跟上您的脚步，最后祝您操作顺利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